佩妮小豬的惡作劇日。佩妮是一隻頑皮的小豬，最喜歡搞惡作劇。一天清晨，他決定今天是農場的惡作劇日。他給公雞戴上了一頂滑稽的帽子，把果凍抹在山羊的蹄子上，甚至還藏起了奶牛的鈴稱。所有動物都驚訝極了，發現惡作劇後忍不住哈哈大笑。一開始大家都很困惑，但很快他們也加入了進來。山羊們藏起了佩妮最喜歡的泥塘，鴿子們排好序戴上了滑稽的帽子，母雞們開始用搞笑的節奏樂樂叫。到了傍晚，所有動物都參與到惡作劇的歡樂中。佩妮意識到，偶爾一點小惡作劇會帶來很多歡笑，特別是當大家一起玩的時候。寓意，當大家一起參與善意的惡作劇時，生活會更加有趣。